吃牛排，来吧，弟弟。好嘞。这味道没有刹车呀，直接上高速。看这牛排，飞速向前，五花三层，老好吃了。蘸上这蔬菜蘸料，嘎豆都不知道啊。冬天必须吃牛排，喝牛排汤。这牛排汤里面炖萝卜吃，冬天的萝卜赛人参，这味道直接上高速，没有刹车。我们的牛排是清炖，普通锅2个小时，然后只放一把咸盐，放点萝卜冬瓜，然后放点狗枣红席，汤就这样了，汤就黄了，肉好吃，汤好喝。草原牛排大拇指，冬天的萝卜赛人参，结合起来味道上高速。想吃真正草原黄标牛排，认准巴德拉。想吃的朋友来，不差事。